我4岁半要5岁迄骹搭，阮兜有一偌田改种颔瓜，摘籽诶时有去揽着来仔果籽，颔瓜园有时会找着来仔瓜。阮姨仔去偷瓜仔草诶时，我向对伊去网顺看有来仔瓜通食无。我是大孙，阿公惜我，专工去买一顶肥虾壳啊，互我递出门。迄是我头摆去到田里，逐项物件我拢感觉真好闲。伊仔便拿伊捌的花草树丛，拢会教互我知。我会记得头摆伫田头的沟啊，看到水鸡啊，笑甲用要爆爆倒。再来，我所知的水鸡拢是较大只的，无老啊换着豚啊，大人才会掠转来煮汤。迄阵看到汤汤食的水鸡仔囝，免讲嘛会起爱笑。伊也甲我讲，有亲像你遮细汉的囡仔，当然就有细只的水鸡仔囝。伊仔在烤草的时，我伫边管大伯啊，看到有土用的所在，土粉啊掰开，就会找到一坑。用灯光啊，滴水甲灌落去，无介久，水面会起凝。讲是大伯啊，滴洗面啊，随着看到2支手伸出来，安尼就掠着啊。有时我会去掠金龟，长开的番石花是金龟上爱休的所在。到尾斗，我嫌热，差要倒去，伊仔工课做也未煞。唔甘休，拄好水鱼节啊，打火对田头啊迄边过，伊啊摕一角银出来，叫我去买柑仔糖食。我一角银掖伫手里，掂掂，心头真烧热。迄阵的银角啊有4款，一角啊有2种，红铜甲青银啊做的。红铜的较重，我手摕迄个就是，2角的嘛是青银仔的，较大个。毋过无价值感，5角的上有野，正重的真重，迄是我一世人头摆用钱，真欢喜。我哪走哪话，水鱼节啊，甲你买糖啊！水鱼节本地面悠悠，看到我才当笑，甲我的一角收去。叫我家己拣一粒糖啊，佮烦恼讲爱甲阮姨仔讲，又互我一粒柑仔糖。我目睭金金，看伊的身影伫日头骹愈煞愈逝去。阮姨仔要底无用，看到我喙里含一粒糖啊，问我另外迄粒地伫倒位。我讲水鱼节啊，才互我一粒尔。阮姨仔真生气，讲水鱼啊大人大种啊，煞变头摆用着钱的囡仔，心无一个款。讲完两工，才去缀来鸡仔园，当等水鱼啊，甲讨粒糖啊。迄暗，我早早就去困，天还未光，就爬起床。等伊仔带我去鸡仔园，伊仔讲我空囝要去园里，嘛着等伊碗猪洗好，猪菜款好，猪仔饲饱，迄时就8点外，即阵才5、6点尔，会使过去困。我惊困过头，伊仔偷走去园里，就走伫灶骹，甲伊斗龙草原入去行。迄天水鱼节啊，较早来到田头仔路，我紧走去找伊，伊仔嘛对后壁入来，看到水鱼啊，就甲伊礼，嘛会不应该顺囡仔钱，明明一角银会当买2粒柑仔糖，哪会才摕1粒互我尔？水鱼节啊，面啊红记记，一直会失的，讲是伊一时糊涂，混唔着去，会补我1粒。
阮伊也毋放伊干休，叫伊爱生意一下，看安怎陪我才会使。水县节啊，想想咧，讲要同庄甲人请婚请槟榔，公开会室咧。阮伊啊，煞想歹势，讲免遐功夫，小可意思一下就好。伊煞讲的确要安尼，若无一世人日子歹过。同庄请人食薰甲布槟榔是真见笑的代志，自来有两种人才着安尼。做贼仔，互人掠着，还是讨客兄甲伙计出破。水县节为一粒糖仔尔，摆这款场面，实在有较上重。反转工，水县节啊，头咧咧，芳薰甲槟榔卸转来咯，拄到人就甲薰甲槟榔点点拄互人，拢无讲啊一句话。厝边问讲，水县是犯到倒一条？阮伊啊，就甲减互我食糖仔的代志讲互人知。水县嫂啊，听到了后，干那笑笑讲：大人顺囡啊，方法是应该。过2个月，我若扒去隔壁庄，甲人斗打商量了啊，转来迄暝要困，甲阮阿姨细声讲话，我就困伫因身边，假困去，偷听因讲。我毋是听真有，总是知影因在讲水县节的代志。伊伫隔壁庄，甲一个查某偷来暗去，查某因翁毋知安怎煞知影，毋放水县煞。要去斗水县因某，水县甲人求情，讲要同庄请婚请槟榔，对方讲袂使伫即庄请，若无规庄就拢知啊，要求伊转去家己的庄来请。水县头壳真好，利用我头摆买糖啊，毋知行情，减互我一粒，趁机会假回室咧，安尼对隔壁庄迄边嘛有一个交代。我甲阮姨啊，互伊设计去，搁咧替伊歹势。庄内人方面讲，水县啊做人老实，连随囡仔一粒糖啊，都良心袂得过。请婚请槟榔，同庄甲人会室咧。我毋才会讲是老实的水县节啊。